大家好，我是张欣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日式烧肉在家做的简单办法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跟老婆在减肥，少吃碳水，多吃肉，是我们现在的饮食原则。那日本为什么会有烧肉呢？很多人认为日式烧肉是日本的传统食品，所以现在台湾很多旅行团到日本去，第一餐吃的大概就是那个日本烧肉，吃到饱，接着就是吃海鲜，所以到日本去大概就要吃海鲜跟日本烧肉，再来就要吃寿司了。所以三大特色，烧肉、海鲜还有日本的米饭，就是我们认为日本最好吃的传统食物。但是日本烧肉到底属不属于日本的传统食品呢？我记得大家应该知道，在日本以前是不吃肉的，他为什么会不吃肉呢？大概从七世纪开始，日本有个天武天皇下了一个禁肉令，也就是不准日本人吃肉和养家禽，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，鸡呀、鸭呀、牛呀、猪啊，就跟日本的贵族和平民百姓断绝了关系，不准吃自己养的鸡鸭还有牛猪。那它蛋白质来源在哪里呢？就是鱼肉还有从植物来的，所以这就是日本的传统饮食。一直到了明治天皇时代，他看到了欧美国家船坚炮利，而且人长得人高马大，战斗力非常惊人，所以他才开放了所有的百姓开始吃肉。可是那个时候他们传统观念已经灌输在脑袋里面了，吃肉是一个什么亵渎，吃肉是一个不洁的事情，所以明治天皇还花了一番心力才让大家重新改变饮食的观念，开始吃肉。所以日本料理里面的烧肉跟日本的传统饮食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。那日本的烧肉从哪里来的呢？那当然就跟日本的邻近国家有关哦。日本的邻近国家对日本文化影响最大的两个，第一个是韩国，第二个就是中国。中国也吃烧烤，韩国也吃烧烤，但是日本现在的烧肉到底跟哪一个国家的烧烤比较像，比较有关？如果没错的话，它跟韩国的烧烤比较有关系。Yakiniku 是日本烧肉的一个日文名字。日本烧肉大概是有几个特色，第一个放在铁网上面，肉基本上做浅浅的腌过，烧完之后还要拿来沾一下酱料吃。这种东西据称是在1950年代左右，韩国人就是二次世界大战之后，有一些韩国人或者是北韩朝鲜人留在日本发展，那个时候他们的非常穷，他们的社会地位没有原本日本人那么高，所以他们呢就是捡了一些或者是买了一些比较便宜的猪肉下杂，而筋肉啦或者是肥肉就是日本人吃嘛，那剩下的下杂就是那个时候地位比较差的韩国人拿来吃，可能那又有一些味道，就只好把它腌了，那怎么样？然后放在铁网上面烤，用韩国的传统饮食方法烤来吃。嘿，后来日本人发现这玩意也非常好吃，1950年代开始就有了烧肉店。那个时候一开始烤的还是什么？猪的下杂，逐渐饮食习惯改变之后，才开始产生了日式烧肉，而且把日本的各种猪肉部位都有不同的处理方法。今天呢，我们就准备要用猪的梅花肉来做一道非常好吃的日式烧肉料理。接下来就把时间交给老婆，分享这一道非常好吃的日式烧肉，在家做。老婆，时间交给你。大家好，我是玉如姐。今天我们要做的那个烤肉呢，一般是用五花肉来做，但是我今天呢买到一个比较漂亮的肉，叫做梅花肉。这一块肉呢，我就看到老板他放在肉摊上面，通常如果是那个梅花肉，他们会只留就是下面的这一块，然后把上面的这皮都不要，他们就留上面这一块切起来，对，他们会挂在摊位的最前面，他会挂在上面，他不会放在菜板上面。那这一块为什么你看它是梅花肉，就是你看它的纹路，然后还有它的这个筋，好，这种肉呢吃起来它就会很有弹性，它就不会这么柴。嗯、那这块肉因为它摆在菜摊上面，所以它比较便宜，它就跟一般的夹心肉价格是一样的，这种一斤才130块。哎呦，那比五花肉便宜多嘞。对，五花肉现在要多少钱啊？五花肉现在的话是180起跳，然后有些摊位会卖200块。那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梅花肉，如果它单单那一块肉挂在摊子上面的那一种啊，大概也都是180以上。哦，所以呢，你有看到老板的摊子上有这一种的，好，就连皮一起你就买这一种，这种又便宜然后又好吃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先把上面的那个皮的地方把它去掉，油留着哈，烤肉有点油比较好吃。像它这个皮你如果没有去掉的话，它就是热热的吃的时候 OK， 但是凉了以后啊，它会咬不动，就太硬。那我们在切的时候，我们就这样子切。你如果放在冷冻稍微冻一下，好，它会更好切。那我们这一块第一块会比较不完整，那这边的话，我们大约是切这样
0.5公分的厚度，差不多是这样，就像日本烧肉了哈。对，太薄其实不好吃哦。哦，老婆这种专注切肉的神情，有点像日本职人精神呢。职人精神，对，好，我们就这样子一片一片切下来，你这样来再切开来，你再看一下它有没有。好的。是不是更漂亮？有没有看到？有哎、欸。有没有很美？肉切好了，现在来做酱汁。酱汁我们用了蒜头，嗯，其实蒜头多加一点，吃起来比较香。蒜味的。嗯，蒜味，蒜头整颗，然后这个是朝天椒，所以这个是会辣的哦。哦，我就稍微先把它掰开放进来。如果你不太爱吃辣，你就不要放，或者放个一根也可以，对，就调一下味道就好。嗯、接着这个是盐。盐吧。砂糖，砂糖带点甜味，好吃。对，那通常腌肉我会加一些乌醋，这个乌醋到时候吃不出来醋的味道，嗯、但是呢，它可以软化肉质。对，刚才加的那个是米酒，米酒去腥用的哈，还有这个很重要的、哦、香油，香油给的很多。我发现日本烧肉跟韩国烧肉有一个最大的特色，就一定会加香油，嗯、而且很重。对，就是它一上来你就闻到那个香油的味道很重。那 它还有一个好处，我发现就是它比较不会粘铁网、哦，因为那个肉就本来就已经是有道理哦，聪明哦。好了，刚才那些食材分量，到时候我们会放在那个文字说明栏里面。嗯、然后接着我给它一些些的，这个是胡椒粉，看起来像一杯什么饮料。手摇杯还蛮漂亮的，还有这个是五香粉，五香粉啊，五香粉加一些，也不要太多，太多会很抢味。嗯，好了，其实调味料大家就是依照你自己个人的喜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把它打一下，好，把它打碎就对了。就变成这样子，真的有像果汁哈。如果你没有这种搅拌器啊，你就用果汁机也可以，或者是你就直接把那些辛香料把它切一下、嗯、就好了哈。这样子把它拌一下，拌一下这样子比较容易入味，就是你打得越细它越容易入味。哦，稍微按摩一下。嗯，这个我们就让它先放一个小时，腌制入味，软化肉质。好，现在已经一个小时了。对，我们就把这个腌料尽量把它、哦、稍微把它刮掉一下，刮掉一下，对对对、哦、不然你到时候它那个锅子里头啊会变黑黑焦焦的。对，这样的腌法蒜味很重哦，对，吃起来带有一比零点的日式甜味，对，香的嘞。好，现在这个酱啊都已经尽量把它刮掉、嗯、因为我们这个是梅花肉，梅花肉它上面很多筋，对，那你如果整片这样下去煎的话，它会整个这样子缩起来，就很像小水母一样，所以我们把中间稍微把它剪开，就是让它断筋、嗯、简单断筋，对，让它简单断筋一下、嗯、这个铁锅、嗯、你一定要先让它烧，烧到它旁边已经有点冒烟了，有有，你看看水、啊、这个时候冒烟了以后，我们现在才加油，就代表它的那个毛细孔已经打开了，热锅冷油，对，就是这个时候油进去以后，它会把那个毛细孔里面一个洞一个洞的地方把它封起来，就是把它填平。那我们一样开大火、哦、再等它一下，要让它烧，又冒烟了，对，烧到它这个你会看得到它有一点点油纹跑出来，有、哦、有一点油纹。那这时候呢，我就先把这个热油先倒出来，因为很多人在说铁锅容易粘，但是铁锅啊，希望它不粘的话，就是要把热锅给热好。对，你现在有没有看到它有油纹？有，对不对？其实这样就可以用了。但是你如果怕它粘锅，你担心的话，你就再加第二次的油。对，就再让它补强一次，就是把刚才没有封到的那些小洞洞再把它封起来。嗯，好，就再加一次油，再把它热一下。好嘞，铁锅其实真的是最好用的，就是你只要热锅热得好，它不会粘，它也不会坏。不，偶尔沾也是很正常啦、啊、也不是百分之百不沾啦、啊、但是尽量把它处理到不沾，类似不沾锅的状况。 对，好，那这样子又烧热了、嗯、好，因为这个油我们也不能让它太热，怕不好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那我们这个油就把它倒出来咯、嗯、接着这个锅子很热，那我们这时候才加油，你这样还看得到油纹，有，很明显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现在再加这个，就叫做热锅冷油。对，好，所以你看那个餐厅的师傅啊，他们也是都用铁锅。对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开中火。我还真没看过哪个大厨是用不粘锅的。对，而且一般那个厨师他也不会跟你讲那么细。对。好，那我们这个肉啊，肉片都拉进来了，有没有？明明看到它在里头滑。很香哎、欸。好，我们这个片片把它加进来。好嘞。好，
你看呢，上面肉是不是已经有点变白了？这就代表背面其实差不多了。你看，就是要这个效果，这样就真的像烤的。有时候想吃烤肉啊，你不要生那么菜，你就像这样子用煎的也很方便。而且啊，铁锅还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因为铁锅它的导热效果会比较好，所以呢，它在炒菜那些它就会有一个护气。对，你看这样翻翻过来，背面再给它煎一下。这个火大概就是中大火就可以。咦，漂亮，漂亮，像烤的了。感觉就上来了，对，两面都可以了，特别香。OK， 那我们就全部把它起锅，开开心心做料理，100多块钱，哎呀，大菜上桌，整个房间里面都是烤肉的味道，超级香。哎，然后再加上老婆随便摆盘一下，你看看，这个在外面不就是个大菜了吗？赶紧来尝尝看。如果你不想装这些东西，直接吃配着啤酒也很棒。但是我觉得学韩国人啊，配个那个生菜，夹点肉，然后来一块这个泡菜。我们加的是辣泡菜，你加什么泡菜都可以，韩式泡菜或者我们曾经做过的那个台式泡菜都很棒。就这样。这个生菜是我妈妈自己种的，这样也比较营养健康，搭配肉。生菜超好吃。太狗腿了。不过这个肉啊，就跟日式烧肉的味道很像，它就带有一点点的甜味跟蒜头的味道，搭在一起真的相得益彰。嗯，哇，好好吃哦，忍不住再吃一口。不包你看，很方便啊。重点是这个梅花肉啊，口感非常 Q 弹，而且完全不柴。它里面的油脂含量又不像五花肉这么多，所以吃起来感觉比较健康，但是又非常好吃。另外一个重点就是用铁锅去做它，它就是有一个那个烧烤的味道，它有一个非常重的锅气在那里，超香的啊，焦焦的香味。这个时候，两个玩意就要上场了。嗯，啤酒，开车不喝酒，喝酒不开车，要警语一下。有的时候这不就是人生吗？两夫妻退休了，在厨房里面七七出出聊聊天，边做菜摸了个半天搞出一道料理，两个人看起来特别开心，坐在一起喝杯小酒，这样就是幸福的人生。还有一个重点，吃这油腻的东西配一颗自己腌的糖蒜。嗯，糖蒜、哦、有够退啊。这就是我退休最开心的事。张新漫谈，天天都有闲事，咱们就下回见喽，拜拜。你看，像这个铁锅，这勾了一些这些东西啊，平常的平底锅你就不敢这样洗。对。但是你看哦，铁锅它的好处就是这样子，你就把这个洗碗巾下去，这个。你看我都这样洗，开花布直接上。现在锅子很烫，你看我就用这个，这样子洗其实就很干净了啦。对对，铁锅的好处、okay. 耐刷耐洗，对，一下就洗干净了。锅子热热的时候很好洗啊，不用担心它刮伤，稍微刮一点没事。对，赞啦，这样就洗好了。